摆动背哆嗦。你是不是聋？听见了，俺爹。你看看你个鸟样，恁哥都会飞2天了，你就除了会哆嗦，你还能会个啥？俺哥不也是先托付好了才飞走的吗？犟嘴是吧？你给我看好了，我再教你一遍。起飞之前，眼观六路，耳听八方，还有别忘了脚底下一扑棱就可以了。咦，俺爹呢？俺爹扑棱哪去了？